黄任中小时候长得很拮据，成年之后更是叫人看不上眼。黄任中能稳坐台湾三大丑男之首的宝座，绝非浪得虚名。就是这么一位乍一看挺丑，仔细看更丑的男人，身边却围绕着数不清的莺莺燕燕，有明星、名模、干女儿。黄任中出生于1940年，由于长得不太好看，小时候的黄任中没少遭到嘲笑，为此他经常与同学打闹，光小学就换了5个，直到14岁才毕业。好不容易考入台北建国中学，但他又因外貌频频打闹滋事，还和校外帮派厮混，父亲黄少谷也很无奈，最后干脆把他交给警局少年组看管。1960年，20岁的黄任中考入美国普渡大学，攻读机械工程专业。在校期间，老毛病又犯了，管理严格的普渡大学容不下他这种刺头。不久后，黄任中被开除。当时驻美全权大使叶公超也气得牙痒痒，但碍于黄任中是好友黄少谷的儿子，没有太严厉地责罚他，只骂了句孺子不可教也，便托关系把黄任中送进了宾夕法尼亚军事大学。黄任中还娶了犹太裔妻子，生下了儿子黄若谷。1965年，25岁的黄任中军校毕业后，果断弃武从文，考入纽约大学。据说他弃武从文的原因是害怕被派到越南等战场打仗。在纽约大学获得硕士学位后，黄任中还当上了波士顿文化局副局长。1971年，电子科技的迅速发展让黄任中嗅到了商机，于是他果断地甩了美国妻子，返回台湾老家创业。黄任中回到台湾后，在姐夫的帮助下，得到了为美国橡树公司修理电视零件的机会。他先是从一间修理铺干起，慢慢地发展成装配厂，甚至他还说服美国橡树在台湾投入巨资生产电路基板。就这样，黄任中一跃成为了台湾电子领域的领头羊，几乎垄断了整个行业。身价倍增的黄任中也没委屈自己，不仅换了豪车豪宅，还先后换了2任妻子。1988年，琼瑶剧在水一方热播，饰演左巧柔的许桂英深深地迷住了黄任中。在糖衣炮弹的攻势下，身材高挑模特出身的许桂英彻底缴械投降。那段时间，黄任中专跟在水一方过不去，拿下许桂英之后，他又看上了曾经参演电影在水一方的林青霞，两人当年的绯闻也是沸沸扬扬。告别了林青霞，黄任中又跟演唱过在水一方的邓丽君暧昧了起来，两人经常深入交流，探讨人生。而正牌女友徐桂英对此也是睁只眼闭一只眼，两人谈了8年恋爱才步入婚姻殿堂。婚后，徐桂英很满意豪门阔太的身份，至于黄任中每天在外面花天酒地，她不想管也管不了。1993年，53岁的黄任中在朋友的介绍下见到了19岁的陈宝莲。饭局上，他目不转睛地盯着日思夜想的美人。在黄任中送上豪车豪宅后，陈宝莲答应做他的干女儿。自从陈宝莲搬入黄任中的豪宅，原配徐桂英顿时失宠。为了稳固自己的正宫地位，多次跟陈宝莲发生争吵，最后黄任中选择把她扫地出门。为了缓和重女关系，黄任中经常在他们逛街购物。有一天，黄任中心血来潮，非要去逛夜市，而恰巧在此期间认识了谢千惠。在一番交谈中，黄任中对谢千惠颇有好感，当场表示要收她做干女儿。谢千惠自然不肯放过这个千载难逢的好机会。当陈宝莲用尽手段清理后宫的时候，黄任中又在外面先后带来了香港波神彭丹、一脱成名的艳星郑艳丽。那段时间，豪宅里艳星云集，干女儿一大堆，简直就是百花齐放。黄任中与他们同床竞技，互相切磋。2000年，因为几十年的纵欲过度，导致60岁的黄任中身体多个器官出现衰竭。他知道自己时日不多，赶紧立下了遗嘱。小盼盼一直照顾他的日常起居，可以继承公司。陈宝莲继承珠宝。豪华餐厅给了郑艳丽，
其他女友多多少少也分到了一些现金、股票、古董等。不过这份遗嘱随着金融风暴的影响改了好几次，改来改去，名单上的人数越来越少，越来越缩水。很多干女儿见自己分得少，便离开了伺候多年的黄任中。2002年2月，外界媒体曝光了陈宝莲怀孕4个月的消息，至于孩子的父亲是谁，众说纷纭。2002年7月31日，陈宝莲给黄任中打了电话：“少爷，我想回家。”下午5点，趁保姆不注意，陈宝莲在上海静安区南阳路的住宅楼放弃了生命，生命定格在29岁。陈宝莲离开这个世界后，留下了未满月的孩子，外界纷纷猜测黄任中是孩子的父亲。随着舆论愈演愈烈，黄任中在媒体面前表示，和陈宝莲一起时是最甜蜜最开心的时光，我与陈宝莲同床50多次，从未逾矩。黄任中的无情甩锅让人见识到了他的薄情寡义。陈宝莲去世后，郑艳丽接替他的位置，成为黄任中众多女友中最受宠的一位。这一年春节，豪宅内举行了派对，数十位美女性感出席，围绕着黄任中载歌载舞。随后他带领着郑艳丽、安雅等6位女朋友声势浩荡地出席香港的古董拍卖会，并一掷千金，轰动湘江。2003年，由于长期玩物丧志，黄任中的财富大幅度缩水。在这个关键时刻，早年他拖欠蒋家王朝13亿税款的事情被揪了出来，陈水扁以此为由将黄任中关入大狱。3个月后，他重见天日，但是豪宅里的莺莺燕燕们早就跑得一干二净了。2003年10月23日，黄任中那两颗久经鏖战的肾脏彻底衰竭，住进了台北荣民总医院。不久后，小潘潘回来，守在黄任中身边，靠变卖家产和收藏让他得以继续在医院治疗。2004年2月10日，黄任中因器官衰竭去世。弥留之际，身边空无一人，他的遗体放在台北荣民医院，连遗照牌位都没有设立，而那些千娇百媚的干女儿们全部缺席。一代风流顶级丑男黄任中也就这样尘归尘，土归土了。黄任中泡的女人无数，但是有好下场的没有几个。黄任中曾经写过一份遗嘱，而这些在他的遗嘱名单上留下名字的女人，当年也因为这份遗嘱的曝光被赤裸裸地摆上了台面。这么多年过去了，他们竟然没有几个有好下场的，他们究竟遭遇了什么？一、陈宝莲。陈宝莲跟其他那些女人不一样，她除了钱，对黄任中是有真爱的。黄任中的遗嘱中给陈宝莲留下的是珠宝，但是陈宝莲比黄任中早死了2年，即便不早死，后来也没钱拿，因为黄任中欠税，一些字画、房产、珠宝全都充了公。二、罗佩影。在黄任中的遗嘱名单中，有一个名字让人很吃惊，那就是罗佩影。罗佩影本身就是富二代，家里不缺钱，从小也是养尊处优，被家里当公主一样养大的。谁料到他会跟黄任中扯上关系？罗佩影不仅家里有钱，后来他自己还投资房产、酒吧等，也大赚了一笔。他把生意做到了上海，在汤臣一品买了房。后来他终身未婚，只有过几次交往小男友的经历。2020年，他被发现在家中死亡，死后2天才被人发现。死后他留下了4亿台币的遗产，因为一生没有结婚，没有儿女。此前他交代的是一个比他小25岁的男友，因此他的遗产由他90多岁的母亲继承。三、张琼姿。黄任中给张琼姿留下的是字画。张琼姿是台湾女演员，她的老公是前棒球运动员郭泰源。和郭泰源生下2个女儿之后，张琼姿出轨了她的健身教练潘若迪。她被拍到和潘若迪在车内团聚80分钟。出轨丑闻一出来，郭泰源被戴了绿帽子，闹得人尽皆知，她要离婚。张琼姿极度挽回，
最后郭太原看在两个女儿的份上，和张琼姿一直过到了现在。后来张琼姿身体不好，曾经在片场犯心脏病紧急送医，如今她的大女儿郭思雨又被曝当小三插足已婚男婚姻，并且男方如今也已经为她离了婚。她的二女儿郭思维被曝在学校曾遭欺负，因为父母都是名人，很多同学对她说话毫不客气。张琼姿出轨的事让女儿在学校也遭到了言语伤害。四，郑艳丽。郑艳丽没有出现在黄任中的遗嘱馈赠名单中，那是因为写这份遗嘱的时候她还不认识郑艳丽。她是1997年立的遗嘱，1999年认识的郑艳丽。郑艳丽的出现让陈宝莲一下子失了宠，郑艳丽也确实风光无限过，那些女人和黄任中的合影除了陈宝莲就属郑艳丽最多了。黄任中死后，郑艳丽重返娱乐圈失败，没有一技之长的她只能靠在麦当劳当服务员养活自己。如今50岁的她依旧未婚，年纪不大的她却两次因为厌食症垂危进了 ICU 抢救。五，崔台晶。崔台晶因为有钱，黄任中只给她一枚小戒指作为念想。崔台晶一生中只有过4个月的婚姻生活。1976年，她未婚先孕和眼镜公司少东徐伟群结婚，4个月后生下了儿子就离了婚。离婚的那年她才26岁，后来她又谈过多次恋爱，但是到现在还是独身一身。不过好在她有儿子，不至于跟罗佩影和郑艳丽一样。崔台晶和罗佩影还有郑艳丽各相差10岁左右，看得出黄任中的选择范围真的很广。六，林兰芷。林兰芷曾经参加过中国小姐的比赛，因为不如那些女人有钱，黄任中承诺的是给林兰芷现金。这个林兰芷是高凌风和金有庄的媒人，后来金有庄出轨了，还和高凌风撕了2年，直到高凌风死了才消停。后来她有一个闺蜜是杨丽菁，这俩闺蜜之前在网上因为 P 图只把自己 P 美，把别人 P 丑撕起来了。七，马世立。马世立因为有钱，黄任中只给了一枚小戒指，又是一个终身未婚的女人。不是说女人一生非得结婚，而是年轻的时候你有钱，你可以选择快乐和自由，但是到了老年，有些事真不是钱能解决的。八，彭丹。彭丹是唯一一个没有被列在遗嘱中，还被黄任中特意说资产不会给彭丹，因为彭丹拿了他一个披肩没还。据说那是黄任中的母亲留给自己的传家宝，本来黄任中是想把披肩传给自己的儿媳妇，结果被彭丹借了一次就没还。直到黄任中去世了，别的莺莺燕燕都没去道别，只有彭丹说有时间会去，结果还被黄任中干女儿小潘潘抢，要来可以先把披肩还回来。彭丹是黄任中交往过的女性中为数不多的有好的结局的，本是湖南人的她现在是甘肃的政协委员。纵观这些女人，有的一生坎坷，有的前半生风光后半生坎坷，很少有顺顺利利度过一生的。看来当初走了什么路都有注定的结局。黄任中外号黄大少，他的家庭背景是极其显赫的，他的父亲在台政界有着举足轻重的地位，曾任台湾的司法部长，而他也是非常富有的，曾入选福布斯排行榜排名214位。而让他声名远扬的并不是他的背景与财富，而是他一生的烈焰史。1940年一个男孩在重庆出生了，他的出生时间当时引起了媒体的关注，媒体开始竞相报道这个男孩。为什么他的诞生会受到媒体这么大的关注呢？他的父亲是当时重庆国民党高级官员黄绍谷，儿子出生后父亲给儿子取名任中，希望自己的儿子遵守中庸之道，后来这个儿子很任性，当然这些都是后话。黄任中出生后不久就和父母一起去了台湾，
小时候的黄任中很喜欢吵架，小学的时候经常和同学吵架，因为经常组队欺负其他孩子，老师多次劝我换五所学校，但成绩也总是倒数第一，成绩不及格被留级，直到14岁才小学毕业。父母以为这孩子长大一点就会有所收敛，但上初中后不仅没有收敛，而且吵架频繁，校外有些兄弟经常进警察局。他父亲当时公务繁忙，把儿子直接交给少年院，让少年院教育。初中毕业后，黄少谷让儿子黄仁中去美国普渡大学留学，在站台上对儿子说，要记住中国的中庸之道，万事中庸，任忠不任性。但黄仁中似乎没有听到这句话。进入美国普渡大学后，他因为和同学意见不合而直接吵了起来。一开始老师教育他，后来在学校吵架的次数增加了，直接被学校邀请了。得知黄仁中因为吵架被邀请去学校，他非常生气，但看到刚从美国回来的儿子，不好生气谴责，气愤地找到了朋友叶公超。当他告诉朋友自己醉酒后儿子被邀请去学校打架时，叶公超说，真的不能教孙子，并说服黄少谷把黄仁中送到全美三大军校之一的宾夕法尼亚军事大学。宾夕法尼亚军事大学时代，黄仁中的性格似乎变了，在严格的军事管理下锻炼了他坚强的体魄，增强了他的自信和毅力。从学校顺利毕业后，普通学生成为了美国军官，但黄仁中再次任性，他报考了纽约大学数学研究所，并以非常优异的成绩通过了严格的考试。毕业后，他去了一家非常有名的顾问公司面试，在公司工作一年，连续晋升了4级。不仅是工作，也是文化奇才。在波士顿和朋友一起点亮咖啡店，在咖啡店里做音乐，做文学沙龙，举办展览会等，届时将有很多中国人参加他的咖啡店。咖啡店成了很多中国人的第二个家，他们可以在这里一起说中国文化，聊家乡。而黄仁中这个能干的人也被波士顿的州长看到了，他们邀请他担任当地文化局副局长。黄仁中上任后做了一件用音乐安抚民情的不可思议的事情，也许是想念故乡吧，1971年辞去波士顿文化副局长一职，收拾行李回台湾。离开的那天，何知士亲自来送黄仁中。如果他坐上去台湾的航班，美国的那段时光将是他后来的回忆。飞机即将降落在机场，黄仁中时隔几年再次踏上了他成长的土地，迎接他的是姐姐和母亲，打了几句招呼后就回家了。然后当他再次踏上这片土地的时候，又会在这里创造传说，然后这个传说像烟花一样消失了，只是寂寞。回到台湾的黄仁中开始了自己独特的创业之路，有自己独特的视角贷款，并与美国橡树公司合作参与电路板的生产。据说在合作之前，他只有一个小修车型，通过自己的不断努力，他把这个修车型组装成了一个大工厂。大工厂建成后，他又说服美国橡树公司投资建厂和在台湾生产电路板。事业成功后，他成为当时的美国橡树公司太平洋地区副总裁，手下有员工10000多人。他的事业开始蓬勃发展的时候，正值收藏古董字画的潮流。于是他开始收藏古董字画。在投资兴盛的时候，他又成立了黄龙投资公司，投资金融、房地产、股票等项目。当时每个项目都赚了很多钱。黄仁中一跃升为世界华人排行榜第214位，
也许是觉得自己赚够了，45岁的黄仁忠开始享受生活。从那以后，无论工作目的如何，他都开始问柳，每天都有美女在一起，最多的时候身边的美女多达几百人。他坦率地向记者讲述了美女、美酒、跑车、豪宅的一生四大爱好。更令人惊讶的是，他在20年间花了20亿美元在红颜知己上。据说为了和美女举行夜夜派对，他建造了豪宅，豪宅里放着豪华的床，可以同时收容9个女朋友。然后他为她安排了最好的私人温泉澡。黄仁忠经历过4次失败的婚姻，但4次婚姻都被他的风流韵事破坏了。最有名的是和徐桂英的婚姻。黄仁忠遇见徐桂英时，他才20岁。第一次见面，浪漫的黄仁忠对她一见钟情。她个子很高，有白皙的皮肤，还很有气质。于是她向徐桂英坦白，当她在黄仁忠见面时就拒绝了他。她以为他们的缘分应该会结束吧。但黄仁忠再次追求她，并约她吃饭、约会、送礼物、豪车等。最终交往8年后，两人结婚了。通过8年的交往，徐桂英可以说非常了解她的本性。她觉得丈夫只是风流韵事和外面的女人玩，自己是她心中最特别的人。但是之后的事实是脸上一闪而过。一开始徐桂英没有危机感，她感受到了自己的魅力，但丈夫也足够爱她。在陈宝莲出现之前，他有着强烈的危机感。黄仁忠和陈宝莲第一次见面是在派对上，1米75的陈宝莲出现在黄仁忠眼前时，他瞬间被这个大美女吸引住了，从此满脑子都是个在香港遇到的大美女。他开始通过朋友了解到这个女神名叫陈宝莲，对陈宝莲展开热烈的追求，给她无微不至的关爱，让她有种错觉，这个男人是真正的爱自己。由于陈宝莲的母亲欠下巨债，她看着自己的女儿长相俊秀，于是想让女儿陈宝莲参选亚洲小姐比赛来帮她赚钱还债，但最终结果是落选了。而陈宝莲的母亲又发现了另外一个商机，那就是拍风月片。1991年，陈宝莲在母亲戴签约下开始接拍风月片，而拍风月片也让陈宝莲的名声非常不好。黄仁忠了解到她的情况后，对她无微不至的关心。黄仁忠关心和宠爱让陈宝莲的心渐渐融化了，也开始对这个男人开始有了依赖和爱，以至于在临死前依然爱着他。黄仁忠为了避免媒体对自己的报道和堵住外人的嘴，他就对外称陈宝莲为义女，并邀请她来台湾发展，想借助自己的人脉关系帮助陈宝莲接一些正常的电影和电视剧，让她摆脱拍风月片所带来的影响。而陈宝莲也欣然答应了。当黄仁忠的妻子徐桂英得知陈宝莲的存在后，他知道了自己的地位受到威胁，就毅然地选择了和黄仁忠离婚了。和黄仁忠在一起以后的陈宝莲，出手阔绰，在香港买豪宅买豪车，花钱的程度丝毫不比一线明星差。但黄仁忠喜欢美女是出了名的，这后宫佳丽3000，即便再喜欢她也不可能独宠她一人。之后的陈宝莲开始做闹，有时候根本不顾及是否有客人在场。慢慢的，陈宝莲开始和一些社会上的朋友混在一起，还染上了走歪路的毛病，这也让黄仁忠很束手无措。于是他给了陈宝莲一大笔钱，让他去读书，离开这样的环境或许他能好起来。可惜陈宝莲早就堕落了，每次没钱他都会回来要钱。忍无可忍的黄仁忠最终选择与他一刀两断，而此时的陈宝莲
早已深陷特殊癖好，还常常出现幻觉，当众脱衣。后来她结识了新的男友，很快便怀孕，在刚刚生完孩子后用轻生结束了短暂的一生。而在陈宝莲去世后，黄仁忠又结识了一位香港的明星郑艳丽。当时有媒体报道，他带着六大美女出席古董拍卖会，而且给他们买了很多的价值连城的宝贝。而此时的他身体已经渐渐被掏空了。而更坏的消息接踵而来，他投资失利，不仅身价全都没了，还欠了台税务部门十多个亿，而后被关进监狱。03年，他被掏空的身体渐渐支持不住，肾脏基本失去作用，肝脏衰竭了，一身债务的他没有钱支付医疗费，最终04年7月在病痛中离去。曾经不可一世的大富豪，死后连个牌位都没有，自然也就没有留下任何遗产。但是他却给儿子留下了将近30亿的债务。他的一生潇洒过，辉煌过，落魄过，不知道死的时候后没有后悔过。但是他的死也提醒了人们，一切都要有节制有度，不然苍天总会有报应在你身上。令人唏嘘不已的是，他在身体羸弱之际，曾经那些非常交好的红颜知己没有一个人前来探望，他在生意场上的知己朋友也没有出现过，或许是虎落平阳，利益场上似乎是没有人情味可言的。黄仁忠的一生如同抛物线一般，前半生的风光无限让他成为众星捧月般的存在，而晚年之际已成枯藤老树之相。而据黄仁忠的助理交代，黄仁忠临终之前甚至没有和儿子们见上最后一面，实在可惜。黄仁忠的一生在外人看来充满着戏剧化，人们都惋惜他的晚年凄凉，不知道他是否后悔过曾经的生活。而在他身体逐渐羸弱的状况下，面对家人的伤心之举，他还安慰他们要坚强，不要流眼泪，豁达或者无奈，或许只有当事人自己清楚吧。